到家里面了，家里面就是这么暗，山里面就是暗。我把这个走廊灯打开了，还看到这些荷花都差不多了。哟，这是谁呀？这谁呀？这是，这是扑吉。扑吉，那吃成这样了。刚才给他喂了一些东西，他吃的香的不得了。每次给他一听到我的车进院子了，就翻墙过来了，就喵木喵木，吃完了没有？啊，吃完了吗？扑吉，扑吉，你这吃完了吗？那不是一天到晚稀里糊涂。吃完了吗？吃完了。一听那个声音就吃的挺满意。山里面一片漆黑，台风要来了。你看这个我们这个叫什么李子树，我老忘了它叫苹果李还是什么李，反正这棵树还活着。因为秋天深秋，台湾呢是亚热带，它不是它不像海南岛一样的属于热带了。热带的话呢，这个树的话就大概不会掉叶子。亚热带它还会有一些树会掉叶子，像桃树啊、李树啊，这个李子树啊，叶子掉了啊。荷花呢是必然要枯了。台风万一过2天，台风真正的这个台风不小哦，这台风比上一次我跟大家在讲的台风要大。这台风要来的话，吃完了他就喝水去了。自己吃完了，喝点水，很满意。台湾的这个台风啊，这个台风是现在在海上是中度台风，因为海上没有阻拦，所以它越卷越大，越卷越大。它的整个的一个这个暴风半径超过400公里，就是它的半径超过200公里，它整个的一个直径超过400公里，可能600公里，把台湾整个都会笼罩在里面。所以大概再过2天，如果它没有改风向的话，它就是顺着台湾南部高雄哗一直往上喷。如果它到了高雄南部，那就是高雄南部这几十年以来最大的风跟雨，那会有很大损失，尤其是种菜的蔬菜。现在菜已经开始长了，台风还没来呢，蔬菜已经长了。到时候咱们就吃点地瓜叶啊什么的就算了，没有非得要吃蔬菜的话，就买点地瓜叶。地瓜叶到时候会变成最便宜的，因为它比较不怕水淹，然后山上也有种的，所以它会比较便宜。其他的小白菜啊，那会很贵。萝卜不怕，萝卜会由大陆进来啊，或者是不一定大陆，不知道从哪儿，反正有一些蔬菜是靠进口的。总而言之，我就得防着点。你不要说2天以后，如果风真的来了，到台北的话，我这桌子我就得往屋里移，要不然他就把桌子整个就哗就翻掉了。这就喂扑吉喂猫吃的那个，它最爱吃的东西。光喂猫饲料没用了，有这玩意儿，它就它可当猫的零食啊，里边都是干干净净的那种，新鲜的那种。差不多这样，待会儿喝点酒吧。刚才出去吃饭的时候，跟那些义消吃饭，带了点打包回来，带了个鱼头跟鱼尾巴，我再跟大白菜的叶子炖一炖，就可以当下酒菜啊！看看桌子多整齐，这桌子多整齐呀！得嘞，再见，一会儿见。电视声音很吵，再见，都在讲台风呢。